白噪音和 ASMR 是两种不同的声音体验，常用于放松和助眠，但本质截然不同。白噪音 White Noise， 白噪音是一种均匀连续的声音，涵盖所有可听频率，听起来像电视无信号时的沙沙声或风扇声。它的主要作用是掩盖其他突发或不规律的噪音，通过提供稳定的背景音，帮助大脑忽略干扰，从而促进放松、专注或入睡。它提供的是一种听觉上的遮蔽效应。ASMR Autonomous Sensory Meridian Response， ASMR 则是一种通过特定听觉、视觉或触觉触发器，如轻声耳语、敲击、翻书声等，在某些个体头皮、颈部等部位产生愉悦的酥麻感。这种体验伴随着深度的放松和平静，是身体对特定刺激的个性化生理反应，并非所有人都能感受到。ASMR 的价值在于它能直接诱导身心放松，缓解压力和焦虑。简而言之，白噪音通过物理遮蔽来营造安静感，而 ASMR 则通过感官刺激引发愉悦的生理反应来达到放松效果。